先生，那个前两天在你们店里充了一张卡，还有2200都没有消费，辛苦帮我退一下。不好意思啊先生，我们公司规定了充值里面包含优惠，退不了的。退不了吗？这优惠我也没有用，就算我用了，你把优惠的部分扣除，然后把未使用的余额退给我不就行了吗？退不了，而且充值的时候写的很清楚，最终解释权归商家所有。你中午吃的大饭炒咸肉啊，讲话这么冲人，我差点把前天吃蛋炒饭吐你脸上。这最终解释权是让你合理合法的解释，不是让你歪着个嘴乱解释。要按你这么解释，我房子车子都得过给你，跟你说的很清楚了，退不了，而且卡面上也写着概不退换四个字，你没看清楚吗？你跟我这玩霸王条款啊？什么叫霸王条款了？我们店里就这么规定的。你店里啊，只能规定规定你，他规定不了我，也规定不了法。概不退款这四个字属于无效的霸王条款。不过像你这种平行四面星球啊，估计也听不懂。你这9年义务教育啊，不是签没读的，就是倒着读的。消费者权益保护法第26条有明确规定，要不要打出来贴在你们店门口啊？随便你，规定就是退不了。你要觉得有问题，你可以起诉我们，没必要在这吵。我不会起诉你们的，我也没有那个时间。但是我会打12315投诉你们，而且你们办卡不该发票，我会直接举报你们偷税漏税。另外，互联网这么发达，我会让更多的朋友在网上好好的给你们宣传一波。另外，从今天开始啊，你们店铺的评分就会像飞流直下3000尺一样，你等着吧，凤梨头。来，先生，怎么了？可以退了，我刚跟老板申请过了。哦，又能退了？嗯，抓紧时间，我还有下一个要退呢。啊，好好好。